嘿，这一个啊没吃完，哎呀，那我得把它吃了啊，不能浪费了。哎呀，这大膏啊，哎呀，哎呀，乖乖，你看看啊，哎呀，它不出来了，你看，哎呦，你看这个啊，面包屑的话吃的话就吃这个黄啊，这中间还有，哎，中间那一块，这个黄，特别像家里面那个吃那个鸭蛋黄一样，特别啊，一粒一粒的，有点噎人啊。然后的话，吃起来特别干，但是属实这个黄啊，绝对的哇！喜欢吃面包屑的，对这个黄的话，绝对的，哎呀，抵挡不住这个诱惑呀。